日本的新东方学校用脚做面是种啥体验？听说日本有个神仙小镇，情侣一生总要打一次卡，那还等么子？我直接打个新干线专车去700公里外的香川县耍一耍。落地后的第一站，最受众之虫都打卡过的乌冬面培训教室做完面，随着老师现场指导和组队友的野蛮支持，加水和面一切全都有条不紊。但是你敢信，正宗的日本乌冬面居然是用脚踩出来的？一边踩面一边蹦迪，这些人是神会玩。没想到我这个出海杀手今天变成面条达人，老师直接让我原地毕业。你老婆大人第一次学面做过的乌冬面，一定要用心尝，大胆的尝，是吧？Q 弹弹，这个用你脚踩过的面，还真比外面卖的面好吃。真爱上了阿强。